我要向耶和华歌唱，因他用厚恩待我。我们亲爱的兄弟姐妹，我们一同来低头做一个预备祷告。我们亲爱的天父，今天我们将在此一同聚会敬拜你。不能来到殿中的弟兄姐妹们，也能透过线上的聚会方式同在你的怀里，我们为此感谢。你从远处知道我的意念，你也深知你也深知我一切所行的。我们心中的软弱以及困乏，求你赦免与更新，不再受世界的捆绑，在你身边可以安然的躺下。求你看顾垂听以上的祷告，奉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我们一起用歌声来敬拜我们的主。我们欢迎敬拜小组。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好不好？让我们一同站立，我们来敬拜我们的神。我们一同向两边的朋友一起说：“我的救赎者活着，因为他是永活的主。”一起来唱。
知道我的救赎者活着，他是永活的主。当我在深谷迷失时，他领我走正义路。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活着，他是永活的主。当我在旷野孤独时，他伴我做我的灯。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心不再忧虑。我要在每一个日夜中领受他的丰盛之爱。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灵不再沉睡。当号角响起的那一天，我将见他荣光之面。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活着，他是永活的主。当我在深谷迷失时，他领我走正义路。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活着，他是永活的主。当我在旷野孤独时，他伴我做我的灯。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心不再忧虑。我要在每一个日夜中领受他的丰盛之爱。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灵不再沉睡。当号角响起的那一天，我将见他荣光之面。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心不再忧虑。我要在每一个日夜中领受他的丰盛之爱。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灵不再沉睡。当号角响起的那一天，我将见他荣光之面。响起的那一天，我将见他荣光之面。将掌声献给我们耶稣。会众请坐。腓立比书3章8节，不但如此，我也将万事当作有损的，因我以认识我主基督耶稣为至宝。我们一起来唱。的名字刻画在你心中，我的脸孔深印在你眼中，不是因为我实力才能，乃是因着你奇妙宽容恩典。虽然有时我会跌倒软弱，你却一直包容不放弃我，有你慈爱紧紧的拥抱，我赞美你
贵奇妙大爱。唯有你配得所有的赞美，一切尊贵荣耀。主你的施加是无价之宝，你是我尊贵的主耶稣。虽然有时我会跌倒软弱，你却一直包容不放弃我，用你慈爱紧紧的拥抱。我赞美你宝贵奇妙大爱，唯有你配得所有的赞美，一切尊贵荣耀。主你的施加是无价之宝，你是我尊贵的主，唯有你配得所有的赞美，一切尊贵荣耀。主你的施加是无价之宝，你是我尊贵的主耶稣。唯有你配得所有的赞美，一切尊贵荣耀。主你的施加是无价之宝，你是我尊贵的主，唯有你配得所有的赞美，一切尊贵荣耀。主你的施加是无价之宝，你是我尊贵的主耶稣。你是我尊贵的主耶稣。除你以外，在天上我还有谁？除你以外，在地上我别无眷恋。一同来思想，一同来唱。除你以外，在天上我还能有谁？除你以外，在地上我别无眷恋。除你以外，有谁能擦干我眼泪？除你以外，有谁能带给我安慰？
渐渐地衰退，但是神是我心里的力量，是我的福分，直到永远。除你以外，在天上我还能有谁？除你以外，在地上我便无眷恋。除你以外，在天上我还能有谁？除你以外，有谁能带给我安慰？虽然我的肉体和我的心肠渐渐地衰退，但是神是我心里的力量，是我的福分，直到永远。虽然我的肉体和我的心肠渐渐地衰退，但是神是我心里的力量，是我的福分，直到永远。虽然我的肉体和我的心肠渐渐地衰退，但是神是我心里的力量，是我的福分，直到永远。除你以外，在天上我还能有谁？除你以外，在地上我便无眷恋。除你以外，有谁能擦干我眼泪？除你以外，有谁能带给我安慰？现在我们会众一同起立，我们用使徒信经宣告我们信仰，请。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信我主耶稣基督，差你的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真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彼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荣耀颂。请坐。请大家翻开圣经旧约631页，诗篇105篇。今天要请印的文章在诗篇105篇第1节到11节，以及45节的最后一句。那等一下由我念每一节的上半句、下半句由会众来起，那最后一节一起来。
圣经631页，旧约631页，诗篇105篇。你们要称谢耶和华，求告他的名，要向他唱诗歌颂，要以他的圣名夸耀，要寻求耶和华与他的能力。他仆人亚伯拉罕的后裔，他所拣选雅各的子孙啊，他是耶和华我们的上帝，他纪念他的约直到永远，就是与亚伯拉罕所立的约。他又将这约向雅各定为律例，说：“我必将迦南地赐给你。”再是45节最后一句，我们一起来：你们要赞美耶和华。现在是公祷，大家也可以看一下教会周报的第3页。我们在天上的父，求你垂听以及怜悯我们，让我们可以凭着信心行在你的道路中，有最轻省的担子，有爱人如己的心，也为着大洋洲国家新几内亚，让基督信仰能够在国家当中进入生活文化，民众可以更认识，也为着卫理公会北义区教会来祷告，城中教会邱太耀牧师，让教会的奉献充足，教会在当地更加得人。传道同工身心健康的祷告，为着台湾高雄市的选举补选祷告，让上帝可以选出适合的预备人选代理市政，以及在台湾的社会里面可以免于在新冠疫情的困扰中，人民以及土地一切平安。我们为此祷告。现在我们请用主祷文来结束我们的祷告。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不叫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接下来是经课，今天我们请郑宝华姐妹来为我们读经。今天我们的经课第一处经文在创世纪29章15到28节，在我们教会的圣经本旧约第28页。旧约第28页。拉班对雅各说：“你虽是我的骨肉，岂可白白的服侍我？请告诉我，你要什么工价？”拉班有2个女儿，大的名叫利亚，小的名叫拉结。利亚的眼睛没有神气，拉结却生得美貌俊秀。雅各爱拉结，就说：“我愿为你的小女儿拉结服侍你7年。”拉班说：“我把她给你，胜似给别人，你与我同住吧。”雅各就为拉结服侍了7年。他因为深爱拉结，就看这7年如同几天。雅各对拉班说：“日期已经满了，求你把我的妻子给我，我好与她同房。”拉班就摆设筵席，请齐了那地方的众人。到了晚上，拉班将女儿利亚送来给雅各，雅各就与她同房。拉班又将婢女西帕给女儿利亚做使女。到了早晨，雅各一看是利亚，就对拉班说：“你向我做的是什么事呢？我服侍你，不是为拉结吗？你为什么欺哄我呢？”拉班说：“大女儿还没有给人，先把小女儿给人，
在我们这地方没有这规矩。你为这个满了7日，我就把那个也给你，你再为他服侍我7年。雅各就如此行，满了利亚的7日，拉班便将女儿拉结给雅各为妻。第二处经文在罗马书第8章26到39节，请翻到新约171页。新约171页。况且我们的软弱有圣灵帮助，我们本不晓得当怎样祷告，只是圣灵亲自用说不出来的叹息替我们祷告。鉴察人心的，晓得圣灵的意思，因为圣灵照着上帝的旨意替圣徒祈求。我们晓得万事都互相效力，叫爱上帝的人得益处，就是按他旨意被召的人。因为他预先所知道的人，就预先定下效法他儿子的模样，使他儿子在许多弟兄中做长子。预先所定下的人，又召他们来；所召来的人，又称他们为义；所称为义的人，又叫他们得荣耀。既是这样，还有什么说的呢？上帝若帮助我们，谁能抵挡我们呢？上帝既不爱惜自己的儿子，为我们众人舍了，岂不也把万物和他一同白白的赐给我们吗？谁能控告上帝所拣选的人呢？有上帝称他们为义了。谁能定他们的罪呢？有基督耶稣已经死了，而且从死里复活，现今在上帝的右边，也替我们祈求。谁能使我们与基督的爱隔绝呢？难道是患难吗？是困苦吗？是逼迫吗？是饥饿吗？是刺身肉体吗？是危险吗？是刀剑吗？如经上所记，我们为你的缘故终日被杀，人看我们如将宰的羊。然而靠着爱我们的主，在这一切的事上已经得胜有余了。因为我深信，无论是死是生，是天使，是掌权的，是有能的，是现在的事，是将来的事，是高处的，是低处的，是别的受造之物，都不能叫我们与上帝的爱隔绝。这爱是在我们的主基督耶稣里的。接下来是读经，今天的经文是在诗篇第4篇，教会圣经旧约541页。诗篇第4篇，教会圣经541页，由我来大家攻读。显我为义的上帝啊，我呼吁的时候，求你应允我。我在困苦中，你曾使我宽广。现在求你怜恤我，听我的祷告。你们这上流人啊，你们将我的尊荣变为羞辱，要到几时呢？你们喜爱虚妄，寻找虚假，要到几时呢？你们要知道，耶和华已经分别虔诚人归他自己。我求告耶和华，他必听我。你们应当畏惧，不可犯罪。在床上的时候，要心里思想，并要肃静。当献上公义的祭，又当倚靠耶和华。有许多人说：谁能指示我们什么好处？耶和华啊，求你扬起脸来，光照我们。你使我心里快乐，胜过那丰收五谷新酒的人。我必安然躺下睡觉，因为独有你，耶和华使我安然居住。接下来，我们请诗班献诗。
他们今天要献的诗是传给人。接下来是正道，今天我们是邀请更生团契吴国华牧师来为我们正道，他的主题是属上帝的人。
感谢主啊，感谢教会能让弟兄代表更生团契来这里向各位请安报告。更生团契就是进入监狱去救灵魂的一个基督教的一个小小的机构。那他全省有17个区会，我是负责高雄区会，我是高雄的驻监牧师兼主任哈。那我们这个区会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就是有一次我在会客室，我们会客室监狱旁边有个会客室，有一个团队，我们有16个姊妹在那边服侍。有一次我听到一个老妈妈跟我讲，说她的儿子吸毒，然后1次、2次、3次、4次这样关，她觉得做妈妈的很痛苦。她说如果要把他割舍掉，不理他了，她好像是心头的肉割不掉。但是如果不割舍，他们全家好像都得了癌症一样，愁云惨雾。所以她有一次指着她的儿子骂，说你最好是去死掉，这样也算是孝顺。所以那一次以后，那个神给我这个意向以后，我开始去做家属关怀。正常的家庭难免有问题，但是一个更生人的家庭问题更多，需要你们更多的带导，因为花了更多的时间。通常我礼拜1到礼拜5，礼拜1早上会进办公室，礼拜1到礼拜5的时间都在监狱，然后礼拜6出来去找同学，礼拜天出来募款。那我等于是一个被判无期徒刑的人，被上帝判无期徒刑，然后分一下关了天一亮去，然后天黑就回来这样子有时候人除夕夜电话都会来，说有事要进我禁区好，今天的题目就是属上帝的人，属上帝的人我要讲的是一个大流氓，他在我的班上，在监狱里头他怎么改变，以及他家庭怎么改变我第一次见到这个同学，他叫阿昌阿琼了他就是怀头霸面然后不笑，脸带杀气，你看起来就知道他是老流氓他身体跟我一样很粗壮，比我矮。然后上一次他是第5次进监狱，所谓第5次，因为误会讲5蕊花开5蕊这次上一次是判11年贩毒，这次是第6次6蕊，他也是吸毒又贩毒，判6年6个月这是第6次进监狱那么对一个他过去20年，今年他50岁，过去20年加上这6年他也是一半的时间一半的岁月都在监狱里头，他浪迹黑道跟家里头人失联19年，不过他们出来联络19年了我们通常就是北漂的孩子，就是1年至少要见一次面嘛，电话也联络一下嘛。但是他19年没有跟家里头的人联络，他唯一合法但是不正当的行业就是一个大舞厅的经理那么这种累犯，他们进监狱怎么生存？怎么好生存？怎么好被关？就是他们怎么爱过在监狱头怎么过好日子？事实上，各位弟兄姐妹，你们大概连监狱在什么地方都不知道。监狱里头有工厂，那请那些同学，我们称为同学受刑人做工啦。那么在那工厂里头做工，一天赚多少钱？你们猜猜看？30块。好，还有呢？猜中我一天200块。OK， 猜中我中午请你吃饭，1个月200块，1个月所以他们很聪明。累犯他们被关怎样？就是去报名报名很多课程。我从来没有拿过毛笔的，我去报名国画课、国画班。那从来没有下过厨房的，我去报烹饪班。我跟守房说我要学一技之长。那也有电焊班，种种的班都去报名。阿昌就从电焊班、国画班、粉笔画班、烹饪班、木工班、精工班都报名了，全部被退回来。为什么？因为他是连续根据台湾的法律，连续2次超过5年的徒刑的，你这个叫做恶性重大，这叫做3证法案。这一次就不让你假释。这种不能让你假释的同学，一般如果我表现好的话，我被判10年，我表现好的话，大概6、7年就出来了。他这一次判6年6，不能假释就要关足6年6，你管他罢了，对吧？既然不用假释，我不用好表现，我就怎样可以任意在监狱里头，我看谁不爽我就打谁。所以他这种叫做比较恶性
因公说拍白啊哈，他们黑话是这样讲，拍白啊这种同学哦，报什么班都不能去，唯独能去宗教教育班、宗教教诲班。问题是监狱里头，西公无爱入去教噶，道士无爱入去教噶，和尚嘛无爱入去啦，神父啊无爱入去，敢若唯独基督教、唯独基督教的牧师回应主耶稣讲，他在监里，我们去看他，只有基督教班开课，所以他就来到我的班上，班上 OK， 那我的班有个特别，我跟典狱长讲，你要叫我开课可以，我一定要办恳亲，因为一个人如果是家庭放弃他，他要回头的机会很少，就像你的孩子，他如果犯错，你不理他，然后把他放弃掉，他就永远沉沦。所以我一定要办恳亲，1年3节办恳亲，那感谢神，那个神的怜悯阿昌的妈妈你看她虽然19年没有看孩子她没有哭，她反而在笑。为什么？因为她是一个非常好的基督徒，她是从基督教家庭嫁到屏东的乡下的民间宗教信仰的家庭，但是嫁过去以后，她仍然每个礼拜去带阿昌去上儿童主日学。但他也自己去主日去敬拜去，所以他天天为阿昌祷告。他看到阿昌以后，他满了喜乐，抱着阿昌我跟阿昌讲，我撞阿昌他站在我旁边说：“你去跟妈妈讲，说妈妈我爱你。”但是阿昌心硬，他没有讲，他只跟他妈妈讲，很小声的讲说：“妈妈，我会改啦，我会改。”他妈妈就是希望祷告，就希望他能悔改，能浪子回头嘛。他跟妈妈讲说：“我也改了而且他跟妈妈讲，那个吴牧师这个班级母亲节还会办恳亲，而且会办洗脚礼。妈妈你要来，我要帮你洗脚可是母亲节的前1个礼拜，妈妈在她的家里头的菜园脑中风死掉了她的菜园是什么地方？等一下再讲了反正她就早上。去他的菜园里头去劳作，去农务了结果脑中风就死掉了那消息传到监狱，阿昌好像晴天霹雳一样，19年没见面，上一次的春节的见面，等于是妈妈来告别，然后妈妈就走了。他想到自己多年的不孝妈妈积忧成疾所以阿昌痛哭了4天。那教友师打电话给我说：“阿昌哭成那样子大概有点问题那我就赶快跑去监狱安慰他。那阿昌就告诉我，因为我是他是我的羊嘛，他愿意跟我讲话他就跟我说他是个不孝子。他妈妈走了，那爸爸80几岁了，他已经关了第6次，那大半辈子都在监狱。那他如果再不悔改他真的是低高轻伤了，低高轻伤。那我要强调了，再回头讲因为我们是。华语堂比较有时间妈妈小时候带他去儿童主日学，我告诉各位，在那个少年监狱最后悔改的都是小时候去过儿童主日学的。他长大国中、高中以后迷失掉了，但是他到监狱以后，神的爱又把他找回来。所以你们要纪念儿童主日学的老师，他虽然没有在这边，但是你要纪念他们是等于是灵魂的锚。定在那个儿童主日学里头，而且做儿童主日学老师要好好教导他们，使这些孩子一辈子不改变。即使他有做错、迷失的时候，神的爱透过你的教育，他会把他找回来。感谢主所以阿昌跟我讲，如果他不再改，他不改他就低高轻伤了。所以他每次来上我的恩典班的课，他就坐在第1排，他努力听课、做笔记、祷告、读经。赞美主，他班上就是坐在你们4班指挥那个位置，坐在我前面就对了。然后他每次有一次我在课堂上这样讲，人为什么有苦难？他一面做笔记一面哭。人为什么有苦难？他知道他一生的罪孽若不悔改必会在死亡中沉沦。这句话听得懂吗？这主耶稣讲的，就好像3多路气爆，那些死去的人不见得道德比我们差，但是罪人的我们，什么方式你都可能死掉。你可能一个很好的基督徒，你也可能是因为坐飞机炸掉了。
但是主耶稣怎么讲？人若不悔改，必定会在死亡中沉沦。总是你会死，但是如果你不悔改，你会在死亡中下地狱去。主耶稣的讲法就是这样子。当然，人的苦难还有其他方面，可能是为了救赎啊，像主耶稣的苦，约瑟的苦，他为了救赎以色列，为了救赎人类，然后为了信心，像保罗身上有刺，神操练他是要怎样？知道他恩典够用，要让你知道要有信心，要依靠神。再来就是，如果你作为一个基督徒，作为一个神的孩子，你犯罪，神会炼净你，会管教你，为了怎样让你炼净你的生命。所以人的苦有4种，相对的人的恩典也一样4种，都是相对的，都是相对的，这个没有空讲所以阿昌他说他知道他一生的罪孽，若不悔改，一定会在死亡中沉沦。在这之前，我送圣洗礼的时候，送给他的圣经，因为他们的读书读得比较浅所以我送给他的是那个新译本。结果他的新译本画得密密麻麻的。你看过？我算是老一辈，我快70岁了我们那个老一辈的同学雄中，我是雄中的，隔一边他坐我隔壁，他考台大的，我偷看他的书他画得密密麻麻的，一本书这样子画成这样子。但是我考上红甲一本书画成这样子，还是这样子，因为我读1次，他读10次，而且伟干他常常碰差别就在这，他把圣经画得密密麻麻的，他告诉我神的每一句话都触动他的心，而且他每次读圣经就是流眼泪，觉得亏欠后来我干脆把一本和合本送给他，让他再重新去画弟兄姐妹，在监狱里头，你在这边信主，可能是人家带你来，拜托你来，甚至拐你来母亲节，然后是什么圣诞节啦，有什么好节目，请你来，拐你来。但是在监所，你要信主，大部分都是刺青的流氓，只要有人信耶稣，就会被怎样取笑。我阿球扣角无效啦，查甫囝惊无咯，我咧信什么耶稣，会被取笑但是阿昌他一有空，他就趴在床尾，趴在床尾贴圣经。因为为什么？因为床尾他那个门的上面，不是，他可是没有门，是上面有一个小窗户啦。我这样讲，那个房舍大概这个阶梯到我们那个圣台那个台这样子大小一半关12个人，那4个上下铺8个人嘛，对不对？剩下那4个怎么办？睡在走廊上，那中间还有一个小小的那个卫生间跟洗澡间，只有开一个窗口朝那边，门进来都乌漆嘛黑的，窗口朝那边。所以阿昌每次要读圣经之后，趴在床尾，朝着那个窗户看但是那个上面那个床铺那个人每次阿昌读圣经他就在那边搓脚，路卡，然后把那个脚的皮屑掉下来，刚好掉在阿昌的圣经上面。那问题是监所很脏，很多人得皮肤病，所以路卡唔什么卡唔香港卡什么卡，反正就是脚踏的对了。那第一次阿昌告诉他不要这样子他看阿昌没有很激烈的反应呢，他又来第2次。阿昌还是除了祷告以外，还是告诉上面的不要这样子大家都宏观大家看好鬼，不要这样子。那阿昌是心里头想，我是3正法案的，我根本就不用去守什么规矩，只要不杀了你就好，我可以打到你满地找呀，赶快跪着跟我说对不起。阿昌心里这样想，但是他还是祷告，劝对方不要这样子。但是上面那个床铺的人怎么说，你知道吗？他说每次你读圣经的时候我的脚都特别痒，所以我那个搓得特别厉害，听得懂吗？听得懂那后来阿昌就找我因为受不了嘛，1次2次这样子受不了嘛，然后找我就用诗篇第4篇跟他分享说鼓励他要依靠上帝，好，我来读我告诉阿昌说一定要属上帝的人一定要敬畏上帝，而且要远离罪恶，这是我们第一大点你们要我来读你们要知道，耶和华已经分别近前人归他自己。我
我求告耶和华，他必听我。我向阿昌解释，作者大卫王说：你们要知道，耶和华已经分别虔诚人归他自己。这句话是说大卫王向他的仇敌，或是向世上所有的人宣告：我们是属怎样？属上帝的人。属上帝的人意思是怎样？虔诚人，是属上帝人。属上帝的人，上帝怎样？一定听他的祷告。我跟阿昌说，要忍耐，继续祷告吧，不要灰心。台语讲，我讲台语也讲卖累己啦，爱看神的作为啦。我相信，我跟阿昌讲，上帝一定有他的好意。我跟阿昌讲，信主的人你要知道，各位弟兄姐妹你要知道，你既然信了耶稣，信了上帝，上帝是完全掌权的，否则你可以不用信他。所以完全掌权，你注意听，就是说事情照他的旨意做是阿们的，但是事情如果不是出于他的旨意，但是他不允许，绝对不会发生。所以既然事情发生了，至少是他允许，所以你应该去回头去求上帝，而不是靠着我的血气自己来。我告诉阿昌，既然我们都是属上帝的人我们就应当怎样？有属上帝的人的样子。所以第4节怎么讲？你们读好吗？当然，我也是请阿昌读了阿昌怎么回应我，你知道吗？他说：“阿们，阿们。”说他是属上帝的人，但是他在床上的时候呢，他真想怎样？想揍人所以他真的心里要思想，并且要安静而且要敬畏神，不可犯罪。OK。然后第5节我没有秀出来，第5节是当献上公义的祭，就是要做正直人我们多一个基督徒要做正直人然后呢，而且要当依靠上帝了好，那第2大点，我告诉阿昌，一个属上帝的人要真实的依靠上帝就是第1节讲，选我唯一的上帝我呼吁的时候，求你应允我。我在困苦中，你曾使我宽广。现在求你允许我，听我的祷告。第2节说：你们这上流人你们将我的尊严变为羞辱，要到几时呢？你们喜爱虚妄，寻找虚假，要到几时呢？我告诉阿昌，一个属上帝的人怎样？我们要真实的依靠上帝。刚才讲不要犯罪，要安静，要肃静。然后这一点这里讲怎样？要确实的依靠上帝。第1、2节讲，我们看见大卫王他遇见的敌人羞辱他，找他麻烦，不是一时的，而且是一段很长的时间的。但是大卫王怎样？他仍然信靠上帝。弟兄姐妹，你会碰到这种困难吗？不是一时的困难，不是一时的被羞辱或者是艰苦，而是一段时间的。我们能像大卫王这样子说，清楚知道我是属上帝的人，我要确实的依靠上帝。我头讲的，你信的上帝是完全掌权的，你佫唔靠伊，你要靠什么人？你卖信就好敢不是？对嘛这逻辑推理很简单。所以大卫王有这个认识，他是属上帝的人，所以他要切实信靠上帝。即使一段很长的时间被羞辱、被追杀，他仍然信靠上帝。所以我要阿昌继续为上铺那个同学祷告，希望上铺那个同学能改变。于是上铺的同学有没有改变？有没有？继续为他祷告，有没有改变？有，没有？显然你没有度孤了OK。第3次那个同学阿昌又在读圣经，那个同学又来挑衅阿昌，这次脚皮搓得特别多不但没有听祷告，而且撸卡尾、撸脚跟他赶虎尾阿昌没有生气，他把那个卡皮从那个身上吹走然后很平静心的祷告。弟兄姐妹，我请教你们问题神创造人的时候，如果把生气这个情绪从你身上拿走，你觉得这个世界会怎样？请你们说。比如说我今天胡说八道，你们都不生气，等一下还拍拍手。然后呢，神为什么创造生气这个情绪？是为了让大家寻求公义。只是
我们人得罪神，有了罪性以后，把这个应该是发义怒的生气弄偏了，变成发你个人的血气的生气，阿们吗？好像很小声哦，我好像必须从头再讲一次。我再问你们，如果神创造人的时候，把你生气这个情绪拿走，你会怎样？我拢没生气，使用就好，会怎样？这个世界会怎样？人家抄我的队，我也 OK。一大早7点半我要去高一挂号，结果呢晚上7点半才回来，为什么？前面人都一直给我插队，插到我后来我很客气，都弄到7点半才回家。我师母会怎样？你写的冲啥 ？OK， 那我师母那时候也不会生气了啊，反正日子就这样过。神创造人，这个生气是中性的，本来是要让你发挥易怒的，因为罪人的关系，所以我们把情绪弄错了。所以生气既然是中性的，包括你的痛哭，包括你的爱，都是中性的时候，你要知道，当一个人对你生气的时候，你要去同理心他，然后你就可以听到他背后生气的故事。懂我意思吗？不懂，我再举个例给你听。我有一个朋友，那一天礼拜一最辛苦上班，被他老板恭维交谈了，他都气得要命。然后呢，那天就加一些班，晚一点回家。结果呢，回家以后看到太太呢，他就骂了，那他妈等还不讲，他已经满肚子气了被老板那个弄得不高兴了。看到太太讲这种话，看到桌上太太好意煮的满桌子，他说：“你煮这我哪里价钱？我那么辛苦煮这什么菜？”太太怎么讲？煮一顿简单，煮整年就不容易哦。太太就不高兴了啊，没卖价那好了，太太把情绪转给太太，生气的情绪转给太太，太太也没有同理他，反正就是太太也生气。就等一下孩子安亲班被老师留下来，晚一点回家了，碰到妈就骂了：“你早点去佗，晚上还不吃暗顿。”那孩子呢又委屈了，明明是被老师骂，结果孩子说：“不吃了。”然后就转到房间去，进房间之前看到他的狗狗，怎样？对了，你好聪明，踹2下不是踹1下，然后门一关，反正那个晚上因为人的血气，整个家庭弄得气氛都好辛苦，都那个水都辛苦，做先生也辛苦，做太太也辛苦啊，做孩子也辛苦，不是吗？但是结果因为人的血气弄得这样子，你懂我意思吗？生气是中性的。你要去同理心，用同情心，你就可以听到他背后的故事。不要被人一生气，你就他好冲着我来人的老我就出来，冲着我来，我们就来比一下弟兄姐妹，遇到事情然后试探，我们会不准，会怀恨，会生气，或是冲动这是我们罪人肉体的表现罪人情绪的必然若我们不对付他，去体贴我们的肉体，我们就会失意怀了胎，怎样就会生出罪来。就像我刚才举的例子一样，你不去对付他，你就是怀了胎，变成你会砍拖，会把情绪转移我们就变成这样做了罪的奴仆了。如果是，就会被引到死亡的路上了。若是为了一个晚上的这样子误会，要恢复那个和好关系可能要花好几个礼拜了，你知道吗？所以说，你如果是体贴肉体，你就一定会被成为罪的奴仆，会引到死亡的路上。但若我们决定对付他，我决定喜乐，我被老板骂了没关系，我决定喜乐，决定饶恕，然后我决定顺服体贴圣灵。保罗讲的要常常喜乐，不住祷告，就这样我们这样就会做义的奴仆了，就会被圣灵带到平安的路上然后得到怎样圣灵的果子我举个例给你听我太太有一次做一件事情，我很不高兴我说你怎么这样？我师母啦，我说你怎么这样做？她怎么回答我呢？她说可以增加你圣灵果子的成分，听好不好？做太太要写，做姊妹的要写起来我的师母就是高干你知道吗？她明明做错，她没有说这样可以增加我圣灵果子的成分。好，讲回来弟兄姐妹，我常教导同学面对试探的时候，不要再顺从以前的老我脾气或情欲那样只会再次的做流氓会做罪的奴仆要学习决定祷告中去顺服圣灵的带领，这样就会结出义的奴仆会结出圣灵的果子阿昌听明白了没有？他明白了听明白了我相信你们也听明白了
所以要常常在祷告中，不然你会老是事情碰到一发生，你就把怎样把主耶稣请到旁边去，请他休假，我跟太太干起来了好感谢主，再来一周新收的同学进来进到舍房里头来，阿昌就被主管莫名其妙的怎样调到那个靠窗口的上铺，听得懂吗？感谢主，我现在看圣经怎样，光线好，空气好，没有人会干涉我，在上铺嘛，靠窗户嘛，神的作为奇妙然后他到班上来，他就很高兴，阿昌就很高兴，他说他来班上作证做见证他就念出了第7节跟第8节，请你们念好吗？阿昌说，神不但垂听了祷告，在这次的试探中，最重要的是神挪走了他这种流氓脾气。流氓是这样子，你看啥小就不要爬。那阿昌那个在监狱里头很啰嗦，你知道？我在看报纸，偏偏后面有个同学，有个流氓，他就也在后面看。然后你看慢一点，他还骂你。你是拜几拜几看嘎板，你会不会气得要命啊？会不会打架？他保证打架。我在报纸我买的，我在看快看慢是我的事啊。你在后面这样子给我看，我就觉得很讨厌的。他还说你看嘎板，你是拜几小？小怕呗，不正小怕。那阿昌。他因为这一次的试探，他挪走了他的流氓脾气因为他的祷告他求上帝让他有决心顺服圣灵，这就是我们每一个罪人、每个基督徒都应该去求的我很替他高兴，他是成为一个新造的人事实上，阿昌此刻因为他的三正法案的表现很特别，他表现很好，现在已经调到2人房去。2人房去就2个人睡一房房间比较小。但是2个人是那个睡一房，他跟我讲他还跟另外一个传福音，感谢主好，谢谢你们的忍耐。结论，弟兄姐妹，第7节、第8节大卫王告诉我们怎样，他在患难中，他仍然能怎样，心里快乐，能安然睡觉。请问你能这样子吗？阿们吗？可以感谢主而且心中平静安稳因为什么大卫王能这样子？为什么你能这样子？因为是你对神的信心，上帝完全掌权。就按我刚才讲的话，事情他不容许不会发生。既然他容许发生的事，在苦难你都要回头去求他，那才是属上帝的人，阿们吗？而且神一定垂听他的孩子的祷告。你是他的孩子，他不理你，那算什么爸爸妈？算什么天父？阿们吗？道理很简单嘛。所以我们要碰到事情的时候，要怎样像大卫人一样，要靠主喜乐，将自己的困难全然交托，而且持续的、确实的信靠，不要祷告1、2下就走人了，就靠自己的，不对好，请告诉你隔壁的人左右说你是属上帝的人，左边然后右边，佩珊你是属上帝的人。那个属上帝的人，第一点请你要远离罪恶；第2点你要切实的信靠上帝。好，结论，OK， 快结束了忍耐一下。108年的感恩，就去年的感恩节了。我去屏东乡下看他的爸爸，看阿昌的爸爸。我问说阿昌，你爸爸住哪里？他说我爸爸住的地方屏东乡下没有住址。被他找人，我没住址，被他找。不，你给他讲一个主计划，Google 一下，对不对？因为某一条路你走到底以后就变成产业道路，产业道路再过去会看到一个蚵仔园，你知道蚵仔园，蚵仔园个过了一个公寮，那就是因爸爸住的所在。公寮了看，就种那个番薯叶然后我说我惨嘛，我就想心心想，产业道路，我说我自己开车去万一掉车我掰卡我什么话救啦？所以我就邀了我的同工去。就是这位同工建中弟兄他就跟我同去。那2个小时内，爸爸谈到他19年未见面的孩子就足足哭了2小时。这孩子再坏还是心头的肉了他本来是不高兴，我是打电话先去说我要过去，他有手机他以为我是诈骗集团
真的呢。后来他怎么跟我讲？冲爱悔改，和巴有什么关系？他来跟我讲，电话中哦，我跟他讲到他高兴了以后才让我去哦。我讲了快1小时的那个手机电话，老灰人啊，80几岁了。那去的时候就是住在那个瓦很后边，OK。好，我刚才讲107年的春节母亲节，阿嬷走了嘛，对不对？但是呢，阿嬷走的时候，因为阿嬷平常都有去那个屏东的复兴教会聚会，所以阿嬷走的时候是屏东复兴教会帮她帮追思礼拜。那个萧牧师就后来常常去探访这个爸爸阿昌的爸爸，然后呢一直关心他，也把他带到教会去。后来爸爸就去年的复活节受洗，到现在一直固定在教会聚会哈。但是问题是阿昌他并不知道他爸爸已经受洗了。不知道爸爸受洗，所以有时候苦难是怎样？阿嬷好像一粒粒子一样，在土里头发芽了。苦难有时候是为了救赎。世界上苦难有4种，有时候是为了救赎，这个没有时间讲哈。好，做父亲的为了鼓励阿昌哦，他将他自己读的这本圣经很大一本哦，转送给他，要转送给他儿子，转送给他儿子那个圣经哦是那个硬纸版的啦，硬纸版的，而且进监狱里头哦。你硬纸板的那个角是硬的哈，他不让你进去，所以变成我用剪刀把那4个角剪起来，因为他怕你拿进去会打架，而且那个圣经不能超过1个桩头的砖呐，整个来挡啊，他怕你又扎死人了。但是我就拜托那个教会师说他既然哭成那样子，就要给他把那4个角剪掉啊。然后我上课的时候，阿昌坐我前面，像你们这个史维老师一样，我说这本圣经漂不漂亮？阿昌说：“哦，好漂亮，我送给你好不好？好不好？好。”阿昌说：“好 ，OK。”我说：“这是你爸爸的圣经。”阿昌嚎啕大哭，班上那么多人，他嚎啕大哭啊，在火堂的时候嚎緻大哭，对啊。然后这一次信哦，是阿昌写给他爸爸的信啊。那109年的时候，我中午去把爸爸弄来那个恳亲会了。阿昌到20年前离开他爸爸的时候，爸爸满头乌发，现在爸爸已经白发苍苍。他跪着跟爸爸说对不起，他是业主，因为背逆神，所以他已经变得很自我、高度自我的人，所以越走越偏。他后来为爸爸洗脚本来是要替妈妈洗的，变成替爸爸洗好，我要特别台一堂没有讲的拨给我10分钟讲这个故事我们班上我的班上流氓因为流氓不能报去别的班，只好报到我的班上。我的班上都是流氓，都是拍白啊！你给我拍白啊！有一次那个科长跑来问我说：“吴牧师啊，为什么你们班上都是我们监狱的拍白啊？为什么？一直说伊规个家拍白人招来玩班上啊？”我还问一下，我说我讲伊，然后后来我怎么回答你知道吗？或许是你那个，或许是你个，我说如果我没来基督教班你会更惨，更不好管理。然后他怎么回答？他哈哈大笑，我也哈哈大笑啊。OK， 那其中这位就是流氓之一，他非常聪明，抢钱机车强盗、银行强盗那都不聪明，抢药头最聪明了。药头被抓到不承认无期徒刑了，承认了10几年了，所以他专抢药头。你抢药抢钱都是抢到就是8年了。你知道不？邱有桃他说他告诉我抢药头无罪，这是什么歪理？我说为什么抢药头无罪？他还没有来我班上以前第一次跟我协谈的时候，我说为什么抢药头无罪？他说我为民除害。然后呢，他说以前这是理呀，他还讲情啊。他说以前我3、5千拿钱买药现在我零存整户拿回来。有没有道理？情理法他都有讲然后他还讲我连药那个利息我都算回来了，说还有利息他药头那包包里头都是毒品我全部抢回来。既然要抢就抢一个较功夫的，对不对？有理无？有巧无？佫巧到安怎呢？要互抓去关，要被抓去关以前他还来教会找牧师他知道牧师有爱心说我妈妈老了80几岁了，牧师你帮我照顾妈妈，我要去被关了。有巧无？有巧无蔡牧师那有巧无？
他牧师也答应了，当然答应啊，教会讲爱心的啊，好了，继续监狱3个月呢。牧师是有，他是找那个举光巡理会的张书武牧师的啊。这事情过了讲给你们听没关系。张牧师很有爱心，也去照顾他妈妈，也把他带来教会，但是也不知道他关哪里啊，然后没有办法联络啊。经过3个月，牧师没有给他回信哦，他以为是牧师没有理他，他就写了这封信去教会，去给那个牧师，说他要去怎样毁天灭地，毁天灭地听好不好？就是台人帮会啦，意思就是这样。那牧师没有去举发他，举发他变成恐吓信2年了，拿给我，我就建议把它点出来啊。我说他说，然后他就给我讲了，我说你反对这条反那个强盗罪，抢夺就对了。然后他没有罪，他就刚才讲的那段情节讲给你们听了。我说你事实欧美亚裔，他头脑很好，人家欧美亚裔。然后呢，我就说我后来很不高兴哦，那个流氓不客气哦。我在那个调查室把他调出来，那个调查室不是协谈，调查把他调出来，因为他那是恐吓信嘛。我后来跟他到很生气，我也不高兴，他惹起了我这个罪人的脾气啊。他是罪人，我也是罪人啊，只是他犯罪，我没有犯罪，惹起了我这个罪人的脾气啊。我就手指放在他前面，这边有个烟灰缸，因为那些科研都会抽烟。我说你40岁，40岁之前，如果你有做过对的一件事，超过5件，我这个5个指头，我的喊不哀了对了。我讲，我客气跟他讲哦，他说他抢夺，强盗无罪嘛。我讲啊，头壳讲一个，我头壳立落来，然后我搁出大声甲拍，我讲啊，你讲啊，你有做什么？40岁以前，40岁以前你做过什么对的事？你说。后来他怎么讲呢？我很孝顺妈妈。我瞪得啊，你哄关你个孝顺你妈妈，啊，你有孝顺哦。你妈妈希望你赚多少钱给她吗？只是希望你不要让她担忧啊，不是吗？不是吗？作为父母的有没有这样想？说希望我的儿子赚多少给我，只是希望他们平安，不要让我担忧，不是吗？我有3个孩子，我知道啊，你只要平安就好啊，照着神的旨意去做啊。难道我希望你赚多少钱给我吗？我拍桌子给他，我说啊，再讲，看有什么做对的事。后来讲到他哭出来，我说你真的爱你妈妈吗？问了他3次，你真的爱你妈妈吗？你这样是孝顺吗？他哭起来了。后来以后就到我班上来上课了。我现在陪他6年了，彻底悔改，感谢主哈。好，这是我们的团队了，大概70几个人哈。中间有一个在比，那个是英雅教会的罗牧师啊，因为监狱里头也有英雅人士，我们需要帮助他哈。啊，最后1页了哈，还好时间控制哈。进去监狱哈，去改变一个人哈，进去监狱去救一个人，不是改变一个人，而是去抢灵魂的。因为监狱里头现在超收了，吸毒的、酗酒的一大堆在里面，然后就无故杀人的、那无差别杀人也在里面。我在监狱里碰过那种，你们都没有听过浊水溪以南的大案子，我都会经过。被判661年的，有听过不？被判661年，我碰过那种例子哦。还有，反正一大堆，你会在监狱里头会体会圣经讲的是对的，阿们阿们阿们，真的，你在监狱里头去会体会到圣经上神讲的很多话都是真理，这是真理。现在还有几分钟，我告诉你，监狱里头60%都是吸毒的。60%是吸毒的，女生是70%，因为女生是情绪的困扰，所以他们会更会吸毒，毒品成为他们的慰藉。但是呢，我去问过佛教的师父，说你们的戒毒的学理在哪里？他们就是修到怎样，心不随境转啊，那种如来佛的境界啊，就是说药品在我前面，我心不会随这个环境转，我就不会吸毒了。那我问那个师父很简单，你进这个教室，进到刚才那个教室，你要不要要求同学开冷气啊？要不要？你心不随境转就不要开冷气啊，不是吗？但是那个大师傅会讲这样，赶快开冷气，好热。那请问你练这个会戒毒吗？毒品，我告诉你，你现在听我讲到对不对？有人开车来
有人搭公车来，有人是骑摩托车来，对吗？我听完我的讲道，请你把你搭公车的路线、骑摩托车的技术、开车的路线、开车的技术全部忘掉。你讲够可怜，够可怜。我说你会开车，会骑摩托车，叫你那些技术关了3年，叫你忘掉，可能吗？因为什么？永远绕在海中。吸毒的也是一样，永远绕在你的脑海中，在那个中脑的皮质层有一个管记忆的地方，全部绕在那边。所以吸毒哦，没有说戒毒成功了，只能说我多久没有吸了，我戒断多久了。就好像你是一个罪人，你是一个罪人，我多久没有犯罪了？你不能说我已经成圣了，我已经成义了。因信称义是对的。因信成圣的路上，因信成义的路上，你要很多的靠主得胜的，阿们吗？你对于你靠眼光，我没犯罪啊，一样，吸毒的人是一样，所以他们毒瘾犯的，唯有用耶稣基督来替代，用替代。有的人为了戒毒，他用喝酒替代，不好不好，用美沙酮，你若读以下就知替代有效不好，都没有效，唯有用耶稣基督替代。他们生命改变，他们通常他们的挫折感都很低，挫折感的能力都很低。信了耶稣，生命改变以后，挫折感就可以靠主得胜。然后那个心灵毒瘾像魔神赶快发作的时候怎样？这样可以用耶稣来赶除，靠耶稣来替代，所有替代。所以你会知道，我们信的信仰是真理，而且环境的改变。他们心里是不是告诉那吸毒同学，你在凤山，你在坚定才徛起你要戒毒你要搬到台北去了。我讲到哪里去？搬到澎湖的七美去，搬到美国去，到处都有人吸毒了。唯有你的人际关系切换，来到教会，交了一群有爱主的弟兄姐妹，自然你那些以前的那个道友，依照现在导游的，他们远离而去了。阿们吗？所以只有信耶稣才是真理。才是唯一可以信靠的。从那种极端的吸毒的例子，从那种660年那种例子就可以知道。我跟他讲到后来，他痛哭，没有时间讲了。他是强奸他女儿了，这个故事发生在高雄，有空你们 Google 一下就知道。我讲到他当面痛哭认罪好，讲回来了超过了2分钟了。这个图左边，它是一个火塘，为什么？我上课。洗脚礼什么班的课都在那边上，因为监狱里头超收100个人，收到165个人，所以根本就没有教室，所以只好去佛堂借用。然后每次上课的时候，把那个卡垫拉起来，后面是3尊大佛了。如果你们去刚才那个诗歌班那么好听，我们就去唱到那3尊大佛，像多滚庙那个偶像一样，砰倒下来，头还断掉。他们诗歌班都在笑了敬拜不是吗？敬拜神就会同在OK， 就在那边，炸起来的就开始上课。那个是恳亲会，这张图是恳亲会，都有一个同学的妈妈，她是有那种宫庙体质的，她是拜那个9天神女的，9天玄女，不听过不？然后我们敬拜完、祷告完，她就起鸡就跳起来就手比莲花指，脚踏莲花步，这样一直走过去我这个是恳亲会的，又不是什么鸡同大会，那怎么办？赶快赶鬼他就瘫软在那边。我说真的嘞，所以我说进监狱不是改变一个人，是在灵界抢灵魂。请你们为我们多多祷告。个人团契是众教会的一个团契而已，不是什么大机构。我们有妇女团契或者是有什么青少年团契诗歌团契团契之一，是回应主耶稣基督讲什么？我在监里，你来看我，这句话而已。所以扫罗那个大卫王诗篇第4篇是大卫王做。大卫王在撒母耳记上讲过一段故事，他在背后预备的跟往前征战的同得功劳，知道这个故事吗？再讲要浪费5分钟，你们都知道就好。老师你们都很爱主，会读 K 圣经所以说我们在前面征战，请你们为我们代祷。我很不礼貌、厚脸皮，或是不客气讲，请你们为这个事工来奉献。奉献不是给我，是给上帝的，阿们吗？因为上帝会说，在后面预备的跟在前面征战这样
同得功劳。不是我较大，不是我较辛苦啦，是我有这个负担，第一线来征战，拢和罗马做伙，你们为我们祷告，为我们这个事工来预备，好吗？神在永生里头纪念的果效都一样，阿妹吗？好，我的弟兄的报告就到这里哈，我们来祷告。我们低头祷告哈，父神，我们来谢谢你，因为耶稣基督的赎罪祭，因此我们这些蒙恩的罪人得以在你面前来敬拜。主啊，这样是何等大的恩典！主，我们知道我们也是罪人，但是监狱里头那些也是罪人。主，我们一样的有负担来传福音给他们，就像刚才诗歌在唱的时候，他们就要传给人一样，要把福音传出去。因为监狱的宣教就像是同种同文异文化的宣教一样，那些都是流氓文化，都是监狱文化。主，你一样的预备荣光堂这些弟兄姐妹，使他们在后面预备的时候，一样的来纪念这个事工。主，谢谢你，我们不但透过大卫王诗篇所写的，我们不但一个属神的人应该有属神人的样式，不要犯罪，而且属神的人遇到困难的时候，我们深深知道主你是我们天上的阿爸父，因此我们要切切实实的来信靠你。主，感谢你，祷告祈求奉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感谢牧师，感谢各位弟兄姐妹谢谢吴牧师。接下来我们来做金句的背诵，在诗篇第4篇第6节，我们一起来背诵2次。来，谁能指示我们什么好处？耶和华，求你扬起脸来，光照我们。诗篇4篇6节，再一次。有许多人说，谁能指示我们什么好处？耶和华，求你扬起脸来，光照我们。诗篇第4篇6节。接下来是回应诗歌，请大家翻开《心灵粮食选》第369首。主，我深爱你。那请丝线同工等一下预备到台前来。
起来做一个奉献祷告。亲爱的天父，创造天地万物的主，我们所拥有的皆从你而来。现在我们愿意侍奉一些金钱做主的事工，求你在各地都彰显你的大能，将福音传递给到众人的心中。祷告是奉主耶稣的名求，我们等一下要唱诗，我们成为一家人。但是我们先欢迎我们的新朋友，还是先谢谢我们的更生团契吴牧师来到我们的当中。接下来有一位是台南卫理堂的牧师林怡君牧师，以及他的母亲一起来到我们的现场。谢谢，请坐。还有一位郑美华姐妹，好，一次欢迎，永远欢迎哦！希望大家都可以多多来到教会一同聚会。接下来我们就唱《我们成为一家人》。拱手问安。
好，请大家请坐。接下来是要报告教会的消息哦，大家可以参考周报的第3页。今天为圣灵降临后的第8主日，欢迎参加聚会以及线上聚会的新朋友，愿上帝赐福你。那配合防疫政策，目前的主日爱宴还是暂停，到时候看状况可能会在讨论后恢复。今天感谢更生团契吴国华牧师来到本堂国台语堂的正道，愿主赐福吴牧师以及更生团契的事工，也请大家一起代祷。周报中有甲有团契的文宣，还有奉献袋，希望大家以奉献来支持更生事工的推动。第3点，下周8月2号主日为8月份的圣餐主日，愿弟兄姐妹预备心参加。下周日8月2号的中午12点30分，还有召开小组长及执事的会议，请小组长及执事们预备心参加，并将提案交给办公室整理。在第5点是教会预备即将开设红本门徒的课程，牧师于每周3的晚上7点半到9点，在2楼201教室上面会开课，请大家踊跃参加。第6点，周4的晚上7点半到9点有查经祷告会，查考雅各书1章19至27节，欢迎一起来查考圣经，并为教会里面的各项事工来守望祷告。那本周因为牧师在台北所以我们会由林继博传道来为大家带领这个查经的课程。第7点，制服艺人学院将于9月12号至12月5号开办109年秋季班，总共16个班级，正在招生，请为开课顺利祷告。那也可以到办公室做报名。再来第8点，教会父亲节主日将安排在8月9号，欢迎家中父亲长辈参加，教会将致赠给在场的父亲一份礼物。第9点，教会将于8月30号预备升级典礼以及受洗的转入礼拜，请为今年毕业升级的青少年祷告，并邀请愿意加入本会的慕道者，或者是愿意转入本会的圣徒报名受洗转入本会。那牧师还有要补充的吗？好，不好意思，这边有一个补充的消息是说，本堂将征召半日的清洁人员，如果有适合的人选，可以在31号周五之前向林文曲执事或属亲干事做登记。还有肢体消息的部分，就是暑假期间已经来到了兄弟姐妹的暑期活动安排，为他们的顺利行程做祷告，也还有工作上面身体健康不受疫情影响而祷告，还有身体不适有周春和身体、赖瑞美父亲的发烧、赵连秀母亲身体、黄清良身体、黄生峰的父亲、黄金土身体、黄秀梅的父亲、涂红淑妃摔伤骨折的恢复、杨之华脊椎后的复原、苏品纯牙齿矫正、孙妈妈孙素华师母的母亲、周雄老师的复原，都可以为他们代祷。还有为新朋友孙玉华、陈月云、王秀华、沈云秀、黄英红、陈丽萍，几位新朋友可以持续参加到会而祷告。牧师没有。好，那我们会众请起立，3一颂。普天之下，万国万民，齐声赞美父子圣灵，三位一体，同荣同尊，万有之源，万福之本。阿门。请本堂蔡文文蔡牧师为我们祝福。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领受祝福。
慈悲怜悯的天父，愿你将恩典从天上倾倒下来，祝福我们的弟兄姐妹。我们在工作、家庭生活上一切蒙恩，让我们以基督的心为心，更多关心在社会当中弱势的团体跟需要的人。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门。阿门颂。殿乐。请为今天的肢体消息、教会事工来代祷。在殿乐中，也可以为兄弟姐妹，如果有肢体消息、肢体的部分，有牧师可以为你们祷告。